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我来到这个圣米兰州的哥大，来寻找这个臭豆包。你们可以看它的包是现卖的。我卖完就算了。钉子多没有钉子多，早点说。我不一定的那时间。我这样不是很惨，三点就起床。今天我再次来到西天宫，来看看新年前跟新年后的分别。你们可以看他之前的新年布置部分拆完了，然后这边还有一小部分还没有拆。这是它的灯，晚上开灯应该会很美。丢啊！喂！要放中间呢。再尝试多一次，叮叮叮，嘿，叮啊，嗡啊，发啦。自从上一次来这里参观过后，特别喜欢上它的庙的环境跟设计，所以今天再次来这一边参观。它的太阳花开花了，这一盆就很多花，你可以看蜜蜂在采蜂蜜，特别喜欢上它的这些设计，很精致，然后很美丽。这就是西天宫的蓝图，我们先站在这个位置，这个是他要打造新的9层高的
个就是之前我所拍摄的九层楼高的，然后这边说明这是一座高九层楼的九五天坛。我现在来到 JS King Paradise 买面包。现在来到这个金发花圃，要买一些泥土。因为要开拓我的新菜园，种多一点蔬菜。今天的 vlog 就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打开小铃铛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